魔女电影中的暴力美学到底有多好看？这是魔女2中最精彩的一段格斗对决，每一秒都让你肾上腺素飙升。2个 S 级变种人在100米高的广告牌上展开了一场刀与刀的较量。显然，女人比男人要更胜一筹。在双方的近身格斗中，男人根本毫无还手之力，很快就被对方抵住了脖子。然而，土偶的刀妹似乎还意犹未尽，但他的对手可不是什么正人君子。男人见正面打不过，果断掏枪偷袭，突如其来的子弹让刀妹猝不及防，他跳到空中左右躲闪，很快他就找到了机会，一个快速俯冲将男人从台上击落，广告牌上瞬间留下一道长长的刀痕。而这次刀妹没有再给对手留半点机会，她在空中凌波微步快速避开子弹，接着一个顺闪移到男人身后，对着脖子手起刀落，干脆利落的解决了战斗。望着地上身首异处的敌人，刀妹得意的收起了双刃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个黑影突然从空中袭来，将刀妹狠狠地砸进了树林里。这里偷偷告诉大家一个表情包的彩蛋，现在只要在评论区输入发送狗头加抱拳，就能解锁一个全新的表情，解锁的表情在最后。另一边，赵贤和他的老外队友也赶到了农场，这让土偶们立刻产生了兴致。既然是变种人之间的战斗，那肉身凡胎的混混们就显得有些碍眼。只见女土偶将手一抬，农场四周的栅栏立刻拔地而起，在空中化成了无数利剑。接着他手轻轻一落，一个万箭齐发，混混们瞬间就全部领了盒饭。看来对方的战力远不止 S 级那么简单。赵贤和队友立刻对着土偶们展开射击，然而在密集的枪林弹雨之下，土偶的移动速度依然灵活自如，子弹根本打不到他们。很快赵贤一方便落入了下风。虽然赵贤拼尽全力干掉了一个土偶，但随后他就失去了高地的优势，摔落到了地上。与此同时，大吉还沉浸在失去姐姐的悲痛中无法自拔。受伤的阿龙趁机举起了长枪，幸好赵贤的老外队友及时赶到，一脚踩断了阿龙的胳膊。然而子弹却已经破膛而出，射中了大吉的胸口，而大吉的死也彻底唤醒了昏迷中的小雅。农场里短暂而温馨的时光不断在他的脑海浮现，小雅的心第一次感受到如刀绞一般的痛。而就在此时，刀妹拖着刚刚解决掉的敌人走了过来，看到魔女在树林里，让她兴奋不已。终于遇到了一个像样的对手，刀妹二话不说率先发动了袭击。可就在她飞身冲过来那一刻，时间突然像静止了一样，接着下一秒，小雅反手夺刀直接刺穿了她的太阳穴，战力相差如此悬殊，简直超出了我的想象。而此时农场里的战斗也进入了尾声，经过一番激烈的搏斗，赵贤一方终究不是土偶们的对手，老外队友已经躺在地上一动不动，而赵贤的身体也被2把利刃前后刺穿，奄奄一息的跪在地上。可真正的强者这时才刚刚登场，看着地上惨死的庆熙姐弟，小雅的怒火在胸中燃烧，但土偶们却丝毫没有意识到死神即将降临。就在两人还在冷嘲热讽时，突然一股强大的念力从小雅身上蹦出，瞬间就将黑衣男的手臂震成了血沫。还没等女土偶反应过来，他就被小雅一拳击出了100米开外。刚才还气焰嚣张的黑衣男，像一条死狗一样被小雅丢来丢去，双方战力根本就不在一个级别。看着在地上苟延残喘的阿龙，小雅并没有放过这个罪魁祸首，用脚一点点踩碎了他身上的骨头。此刻小雅的魔女状态已经完全觉醒，超强的感知能力让对手根本无法近身攻击，恐怖的念力让女土偶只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自残。而修复了断臂的黑衣男根本不相信世界上还有如此强大的对手，他用尽所有力量将地上的石块腾空而起。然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一切反击都是徒劳。飞起的石块不仅没有成为他的武器，反而变成了自己的屠宰场。小雅用手一摆，瞬间将停在空中的飞石变成了岩石风暴。黑衣男在风暴中拼命挣扎，从远处飞来一个车门，噗的一声，瞬间将他化成一团血雾。亲眼目睹了这恐怖一幕，女土偶早已经丧失了战斗能力。这时一辆黑色的50红光停在了他的身后，此人不是别人，正是土偶们的幕后老大初代魔女小允。可还没等女土偶说完话，小允直接就拧断了他的脖子。接着小允告诉小雅，自己是小雅的亲姐姐，之所以找到这群土偶并血洗了多个实验基地，就是为了将小雅解救出来。然而不懂事的土偶们却自作主张，差点杀死了她。小允希望小雅能和他一起去解救母亲，因为只有小雅的意识和母亲是相连的。就这样，2个魔女踏上了寻找母亲的旅程。得知2代魔女会合后，白总管也不得不开启了他的另一个计划。而在硝烟过后的农场里，赵贤和他的老外队友也从濒死中站了起来。这时那个叫阿硕的男人突然出现在屋顶，显然他一直在偷偷观察着刚刚那场战斗，接下来各方势力到底会有怎样的行动，2代魔女能否顺利找到他们的母亲，而小允的真正目的又是什么？恐怕这些谜题只有在魔女3中我们才能得到答案。